大家好，我是摩根，关注评论就有机会获得288点券皮肤或者是20元现金红包，你运气这么好千万不要错过哦。各位小伙伴们大家好，今天出一期露娜的进阶细节拆分教学，大家也都看直播，很多小伙伴都自己琢磨，但是琢磨了几个月愣是不知道自己怎么玩的啊。细节问题老是掌控不了，有时候很秀，有时候坑得辣眼睛。装备铭文推荐这一套，装备看情况而定。铭文狩猎心眼红月，主播们玩的露娜一是意识比较好，知道一个打野该干嘛，二是露娜的连招手指记忆，下意识直接打出天秀操作，这种露娜是我们一直追随的步伐，但是很多主播也打不出这种操作，只有几个别的。今天我们把露娜的操作给拆分出来，正在练露娜的可以收藏一下，是你的内功心法天秀的捷径。露娜操作分为五种，第一种团战的时候如果不方便切入，可以先一技能标记对手，三技能过去，再二技能回来，来取得消耗的目的，这个最简单，一三二三即可，这个不多提啊，都能打出来，但是注意你的三技能释放方位，操作都明白是怎么回事，但是学会举一反三才是一个极限露娜。第二种普通露娜连招，这个连招适合新手露娜来打，首先一技能标记，三技能滑过去 A 一下，二技能然后又有标记了，这个时候不要急，英俊的人都选择再 A 一下，因为露娜众所周知第三下可以再次触发印记来达到无限连的效果，接下来可以滑三技能再 A 一下，印记刚好触发又可以再大招了，也就是 13A2A3A3， 再看一次啊。第三种是稍微高级一点的连招，月光剑，当你在线上和别人单挑的时候可以选择这一连招啊，方便躲技能，而且视觉感非常好，首先贴近对手 A 一下，二技能触发标记再 A 一下，三技能划开，一技能标记，再三技能回去，此时露娜的第三下被动又好了，可以再次触发标记，方便再次造出伤害，也就是 A2A3 13A3， 是近身的杀手锏，非常实用，野区碰面击杀的进阶连招。第四种是螺旋飘，主播们装逼的利器，这个要充分利用露娜的标记来取定一定的伤害啊！一定不要忘的就是标记，也就是 A1A333 A3A2A3 1A3， 我们再看一次啊。第五种是利用野怪骚扰塔里边英雄取得击杀，这个主要是利用周围野怪和小兵来击杀塔内猥琐英雄的，前提是你手速要够快，还要非常好的时机，当然你也可以利用野怪去打团啊什么的都可以啊，也就是 AAAAA3A3A2A3A3。玩露娜看对面英雄和你目前所在的位置情况等一切因素，在合适的时间打出适合的操作，举一反三，可以先练出手指记忆，然后把五种连招拆分成十种、十五种甚至25种，即使你学会了这些连招也不要一成不变，因为竞技类游戏局势瞬息万变，你就应该看情况而定。大家或许看过很多露娜教学，基本都是这五种的简化版，这个细节拆分希望能帮到大家执着的练习，形成手指记忆，举一反三，你就是下一个天秀露娜。好了，今天视频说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